真的了解自己的声音吗？声音不仅仅是传递信息的工具，它还可以成为你的魅力武器。今天我就用一招教会你如何找到自己的声音。同时我也整理了一些从发音发声到声音美化的系统练习视频和教程，飘个老师直接拉你上车哟。首先咱们试试腹式呼吸，让声音更稳更有力量。接着放松喉咙，找到共鸣点，让声音更加饱满。清晰的发音和适当的语调变化，能让你的表达更有感染力哦。当然保护声带也很重要，多喝水，少熬夜，避免过度用嗓。每天花几分钟练习音阶或朗读，慢慢你会发现声音真的可以越来越好听。好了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如果你也想让自己的声音更有魅力，不妨从今天开始练习吧，记得标11哦。